Steve， 你要讲一句话吗？来。讲话是因为他还没结婚，有漂亮小姐的话，赶快来。OK， 好，邱老师，然后这个今天这个主办的这个玉山社，还有这个彭教授，还有康这个前辈，各位先进，大家好。今天这个真的很荣幸，也很高兴有机会来这边参加这个邱老师他的新书发表会。那我刚刚这个在底下坐着，其实我就很担心会被老师抽考到这样子。那不过我想，这个今天来这边啊，这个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书，想到当初怎么跟这个邱老师结缘的呢？其实是这个1988年的时候，我们全家这个移民到澳洲，那时候刚好是农历过年，所以说我们参加了那时候这个邱老师这个台湾友谊协会这个举办的这个新年，那一次就是有一个这个演讲，那这个演讲题目好像叫做我的学校。那一次其实我是没有报名，因为那时候人不多，这个整个演讲只有1个人报名，所以我也是像今天这个样子，临时从台下被拉上去讲这个题目，结果这个记得那时候是讲的第2名。那邱老师就跟妈妈说这个小孩子口才还不错，以后可以来当我的学生。那所以等我上了大学之后，我就想说，那我一定要去当邱老师的学生，所以那时候就去这个读了邱老师这个指导的这个中国政治跟日本政治。不过今天在这边还是要再一次跟老师这个公开的说声这个不好意思，对不起，我大学的时候真的不是个好学生。我大学通常都是第1堂课去上，最后1堂课去上，因为那要复习考试，不敢不去上。那中间的课就有时候就不一定去上了。所以那个时候，这个老师都说我是这个不好的学生，我这个在这里这个 confess 这个承认这个我当初真的是不是很好的学生，这个花了太多时间在这个非读书方面。不过这个后来这个毕业之后这个由于有参与政治那有参选过，那这个老师在我的心目中是一个充满理想性的本土派学者。为什么说充满理想性的本土派学者？因为如果我们跟现在台湾很多台面上的那些完全没有理想的那些学者，尤其是有一个信箱的院长或者信理的部长这一些人比较起来的话，我们会觉得说，学者真的要充满理想因为只有充满理想，才能够推动他们想要的志业。而台湾很可惜的，在现在这个情况，有太多不充满理想的学者参与政治所以刚刚我很同意我的这个师兄吴欣欣讲的，这个当初邱老师没有当上这个台湾驻澳的大使，实在是台湾的一大损失。因为如果当初这个邱老师有机会的话，以邱老师的这个理想性，以及邱老师对澳洲政坛的这个认识的话，一定会有这个更好的这个台澳之间会有更好的关系。那今天在这边邱老师刚刚讲的说，他的学生一定要绿那其实说实话，我绿不绿，我实在是不太清楚。不过我在这个邱老师的指导之下，我深深的认为，台湾绿不绿不是问题，台湾必须要坚持几点。台湾这个地方一定要人民当家作主，台湾一定要坚持自由、民主、人权的价值。在这个价值之下，台湾未来是所谓进入独立，或是做出任何其他的选择，只要是这块土地的人民在自由的意志的情况之下做出来的决定，都是正确的。所以说，我想这个想法，你说绿也不一定绿，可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必须坚持的价值。那这个最后在这边还要这个跟老师报告，这个之前我这个在台湾还会投稿，我后来已经不再投稿了，因为我觉得台湾现在有一个很糟糕的现象，可以说是台湾一个政治的危机。台湾是一个缺乏领导的地方。我们现在看台湾蓝绿两边，不管是哪个政治人物，第一，他们没有方向，从来没有一个人告诉我们说这个国家应该往哪里走。我们台湾是一个处理危机的国家，不是一个有领导、不是一个有方向的国家。台湾的政治人物每天都在处理不同的危机，
从来没有一个人告诉我们这个地方未来要往哪里去。第二，没有一个人告诉我们说，这条路走了之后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因为我们都知道，台湾刚刚布鲁斯有讲说，台湾不是一个小的国家，不要有这个心态。可是台湾面对着中国这么大的挑战，其实要走出自己的路，一定要付出代价。我觉得台湾没有一个真正的路，有这个道理勇气跟大家说，我们的方向往这里走，我们要付出的是这样的代价。那我想，老师刚刚讲的，今天把这个重担交给年轻人，那我想，是非常语重心长的。那虽然我现在在澳洲从事跟台湾合力，对台湾我会努力做我能力范围做得到的事情。可是我觉得在台湾这边，我们也期许有一个好的领导人能够站出来跟大家说，这个国家应该往哪个方向走。那在走的时候会付出什么样的代价？那我觉得以台湾人现在的这个智慧，应该是有办法做出正确的选择。那在这里再次恭喜老师，那也希望能够透过这本书，把老师的这个精神，传递给我们的下一代。谢谢。听到刚才一个年轻的我很感动。他说，不但没有一个领导者说台湾应向哪一方面去发展，第二就是说我们要付一个代价，多少代价？就是我常常在公开的场面说过。台湾几十年来没有一个领导者，包括政治，说我们大家来维护，付代价来维护我们这个自由民主的社会，就是爱国，不是当爱台湾，爱国主义一点都没有。就说我们要付任何的代价来维护，就是没有鼓励说。这个台湾我们的前途，我们必须要付相当的代价，才能够我们维护这个社会没有。在竞选的时候，就是说你选我的话，股价会涨了，会涨价了，那么我们会快乐了，就是强调这一方面，都没有强调说我们必须付代价来爱这个台湾。没有一个政治家说我们要这个心理上的不断新建的这个准备，没有这个是我们台湾很大的问题。就是一直说选我的话，我们台湾怎么样会快乐了，会幸福了，不一定的。就是我们要付代价。不是刚才我们第二次大战要求当首相的时候，我们要做的。我要做的时候要是怎么样，要流汗流血来打这个战争，没有这个面对这个很凌苦的这个现实，没有，就是光是画这个很美丽的这个言情，不过这个言情是要付多少代价才能够得到，没有给我们的住民做一个心理上的这个准备说。这个我们所支持的是需要付很大的代价才能够得到，没有一个领导的人来使我们做这个准备，这个我就非常很慨，所以我想回顾刚才年轻人的这一句话，谢谢。